福建平潭岛啊，搞。看一下海螺季节，这里能不能搞到海螺？哎呦！河豚一个，毛到的。来，再看看边上有没有19公什么的。喂，又是河豚，这个玩意密度有点高啊！连杆河豚，这就不好玩了，这不成毛鱼了。试一下这个石头底下，试一下这个石头底下可能会挂底啊！中了，中了！哦呦！哎呦！这个是什么？这个应该叫什么？牙平，比目鱼，还是得上钳子。挺凶悍，25克铁板，这么小一条。刚才已经中了一条19公了，放着，继续。哇，好地方，资源太好，都不用跑远，就在边边上。挂底了就拉断。